观世音菩萨大悲加持法会殊胜无比，现场感应追记十二。我有幸参加了华藏寺举办的观世音菩萨大悲加持法会，当开始修法后约一分钟，左前方传来了很像树佛串珠的声音，有时快又有时慢，地树柱树柱。当它消失后，我看到一尊菩萨的头像，戴住皇冠帽，之后出现至少有五个不同笔画的字，一一从右下方升至左上方，随后有一座巨型的物体浮现在眼前，之后是一片漆黑，接着有一点细微的蓝点由小变大，越来越大，直至全部都是蓝色。在这个时刻，有一股热气从我的胸部向头部上升，感觉涨涨的，令我坐闷。此时背后一直都有阵阵的凉风吹来，坐闷和头胀的感觉逐渐消失了。接着胸前有很大的压力，令我呼吸急促了一段时间才慢慢消退。此刻闻到了一股清香味，然后听到师父叫停。法会殊胜无比，坛场非常庄严。法会结束后，我参加了放生节行，这一天真是法喜充满。感恩南无第三世多杰羌佛，感恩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华藏寺给我体验了无限佛法。潘卓信，2016年10月。